糖葫芦。哦，我要吃冰糖葫芦。来一串冰糖葫芦，多谢。喏。小明，糖葫芦好不好吃啊？姐姐买的什么都好吃，就你会哄我开心。没想到我临死前许的愿望竟然真的实现了，这一次我一定会守护好家人的。死人了！死人了！死人了！怎么了？哎，等等，哪里死人了？没事啊。对啊。送你了。等等。没气了。小明，你待在这里不要乱动，也别让旁人进来，我去报案。姐，你小心点，说不定犯人还在周围呢。好，我知道了，你自己多加小心。好臭！等等，气味怎么有点熟悉？刚擦过的地。多头就在里面。怎么有个孩子在这里乱翻？谁家孩子这是？小明，不是跟你说了保持现场不要乱动吗？雷多头，抱歉，他是我弟弟周明，平时顽劣惯了，我会教训他的。小子，哎，行了，老雷，别跟小孩计较了，赶紧搜索一下现场。别打姐，我也是想帮你破案的。你不捣乱，我就谢天谢地了。待在这里啊，不准乱动。督头，死者身份已经确认，原是宜春楼的红官，名为晚霞。死者自己暂前赎了身，并落户于此，死亡时间大约在酉时以后。脖颈有很深的淤痕，但并未发现其他致命伤。老李，我大致都查了一下，死者的钱财尽失，须是带人入室劫掠杀人。啊？什么劫掠杀人啊？这不明显是熟人作案吗？又是你！熟人作案，去叫街坊打听一下，死者生前的熟人都有谁？是。阿弟，休得胡言，赶紧回家，莫要添乱了。唐姐，我说的都是实话，你拧我干嘛？你叫阿明对吧？啊，我听你姐提起过你，刚才你说是熟人作案，是不是之前有什么发现呢？一个小屁孩说的话你也信？集思广益嘛，姑且听之，说说无妨。这很简单，首先我检查过死者，他口鼻上有余温，关节灵活，说明死亡时间不长。此时初冬，小雪已至，尸体只需1个时辰就会冰凉，因此可以确定他的死亡时间大致在酉时至酉时3刻之间。屋内钱财被抢，却无打斗痕迹，尸体更无移动痕迹，说明
死者是在床边毫无防备时被勒死，这符合熟人作案的特点。你可曾告诉过他死者断气时间呢？雷督导，小人勘验过后，就只跟您说过呀。等等，屋里没有任何的打斗痕迹，也有可能是凶手突然袭击。死者是一名女子，她可能来不及反抗，就被别人从背后控制。你如此武断地推出他是熟人作案，小子，别不停装懂，满嘴胡言。你说的也是一种可能，但很明显，你忽略了一个最关键的地方，那里是死者平日里藏钱的一处隐蔽之所。我也是察觉到那里的布块被人动过才发现的。请问，死者至今气绝不足1个时辰，假如是劫掠杀人，他怎么可能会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这么精确地找到藏钱的位置？我检查过其他地方，均未被动。假如凶手真是在寻找时瞎猫碰死耗子，恰好发现，那么多少也会动些其他的布块。由此可见，凶手早就知道那里藏了钱，而这等隐秘地方，一般熟人也不会知晓，必是极为亲密之人才行。哼，以上，雷都头还有什么问题吗？黄口小儿，信口雌黄，凭一处佐证就敢下判断啊？破案岂是如此儿戏之事？哎呀，老雷，你和一个小孩计较什么呀？督头，那3名与死者交往密切之人已经带到，带进来。是，带进来。几位，说说吧，你们最近见到晚霞姑娘是什么时候？今日酉时，有人在何处？小生与晚霞姑娘，乃是宜春楼的旧相识。我俩情投意合，常常吟诗作赋。便是他赎了身，也未曾断过往来。说重点。今日小生偶得一佳作，本想与姑娘分享，便于申时6刻前来寻她。只是她言身体不适，留我喝杯茶，便请我走了。之后再未见过。酉时左右，我也回到家中读书，左邻右舍皆可作证。你呢？你们该不会是怀疑我杀了他吧？我今天就没见过他。有时我在朱雀门下了差，而后手痒就去了赌坊，正赌得起劲儿，就被你的人带来了。他娘的，坏了老子的雅兴！属下确实在赌坊找到的他。是你？周燕，你认识他？都头，今天下午我和阿弟在街上逛街时，正是此人突然窜出，大喊死人了，才将我引来此处。这么说来，你才是第一个发现案件之人。周燕，还记得当时是什么时辰吗？刚过酉时3刻不久。酉时3刻，你来此作甚？如实回答。大都头饶命啊！这不是我杀的，我什么都不知道啊！知道什么说？说，都头，我和晚霞也算是老相好了。今天一早，他给我送信，约好了酉时与他相约。我当时也没想什么呀，酉时3刻我便来赴约。但是，晚霞，美人我来了，都等不及睡着了是吗？晚霞，晚霞，死人了！死人了！小人当时都吓傻了，所以我一边跑一边乱喊，这才引来这位女捕头的注意。可是，都头大人，这晚霞姑娘真不是我杀的呀！都头，根据街坊们说，这个金老板与彩霞姑娘交游甚好，甚至还洋洋纳她为小妾。来呀，给我拿下！是，冤枉啊！大老爷，带回衙门。等等，不用浪费这个时间，他不是凶手。
又是你这小儿，你说不是就不是，你以为你是谁啊？周燕，好好管管你弟弟。哎呀，我的小祖宗，你少说2句吧。我可不是乱说的，我有证据。证据？行，你现在就拿出证据来。你今天拿不出证据来，老子今天就治你姐一个管教纵容之罪。别紧张，先喝口茶压压惊。嘿，他是左撇子。左撇子怎么？终于意识到了吗？还不算太准。晚霞脖子上的勒痕是左深右浅，走势也呈左高右低的倾斜，很明显，凶手的惯用手是右手，而他……周小郎君，你是什么时候发现他是左撇子的？很简单，他进来的时候我就观察到了。他左手中指第1关节处茧子很厚，正常而言，只有常年握笔才会如此。而他的右手相同关节处，则光滑得多。以上足以确定，他平日里都在用左手写字。另外，他左手掌缘虎口处茧子又厚又硬，这是常年使用剪刀才会留下。与之相对，他的右手对应部位处则很干净，但他的右手食指和中指根部却又有茧子，说明他平日里会用右手辅助按压和固定物品等。以上，他是左撇子的概率超过了90%。还有什么问题吗？就算他不是主犯，他和这件事也脱不了关系。酉时3刻来找死者，和死者遇害的时间相符，怎么看他嫌疑都重大。你买凶杀人会准时赶到现场，然后把自己当成第1嫌疑人，网上买东西给好评是？你，你胡说八道什么呢？疼姐，轻点姐！你还敢胡说八道？这2位都头是我们府里的中流砥柱，人家破过的案子比你吃过的盐都多，你那点小聪明算什么？都头，对不起啊，我弟被我宠坏了。哎，行了，都多大人了，至少他给我们节省了时间吧，是不是？这个周小郎君，你非常不错啊。不过咱们破案可不是过家家，你的好意我心领了。只不过呢，这里是凶案现场，你就先回家去吧。啊，来人，给那个周小郎君带回家去。哎，不用，我自己会走。不过看你人还不错，临走前就送你一条线索好了。我看你是皮痒了是不是？你能有什么线索？李都头，我要告状！你也看到了，我姐天天这么打我。按大宋律法，无故殴打10岁以下孩童，当罚钱800，劳作7日。现在她是我姐，劳作就免了，直接把她罚的钱给我就行了。哎，小兔崽子！以大宋律，长姐为母，你状告长辈视为不孝，先鞭15，以儆效尤，然后再审。不跟你闹了，周小郎君，有什么线索说出来吧。好好想想凶手是怎么来的。好了，我说完了，祝你们破案顺利，拜拜。哎，这什么意思啊？周小郎君，这里就是你姐的宫厅，她正与2个都头上眼界，你稍等片刻。多谢老伯。哎，啊？这是3天前的那个案子，他们还没破案。死者晚霞，前宜春楼红官儿，酉时左右被勒死于家中，屋内凌乱，钱财被洗劫一空。根据卷宗，最近半年有3人与他走得最近，皆是以前老主顾，
这是那3人的口供。我明白是怎么回事了。小明，你怎么在这儿？小明，你怎么在这儿？姐，你还记得我这个没饿死的弟弟啊？我还以为你把我忘了呢。那不是府里最近太忙了吗？再说了，我不是给你留了米面吗？你觉得我会做饭？我下次注意。等等，你是不是翻看我卷宗了？臭小子，欠打是不是啊？哎呀，姐，我这不是看你3天没回来，怕你太累，想帮你破案吗？再说了，以前爹在的时候，他也经常拿卷宗回来看，我也没少偷看。那能一样吗？以前爹娘在的时候，凡事都有他们顶着。现在你不捣乱，我就谢天谢地了。哎呀，姐，知道这案子压力大，所以特意来帮你。离破案期限还有2天，没问题。你怎么知道府尹限定的期限啊？哎，简单，平日里命案虽重，却不会让捕快有家不能回。这次反常，压力定来自上官。我听闻，这任汴京府尹已任职5年，却一直未得升迁。加上半月前吏部侍郎告老还乡，他一定会生出想法。这个时候汴京府里发生命案，你说他急不急？至于5天，是我猜的。阿明，我发现你真的不一样了。我这是3年不明，1鸣惊人。说你胖，你还喘上了？那你这么厉害，你知道凶手是谁吗？哼，我当然知道。周燕，你让人找我们来说案情有新进展了，是怎么回事？关于这一点，还是让我来解释吧。周明，你怎么在这儿啊？我弟弟是来看我的。看你就看你，扯什么破案呢？这案子我已经破了。什么？可当真？不是，你真信这一个9岁小孩说的胡话呀？府尹大人给我们的时间就剩2天了，这个时候听听小郎君说什么也无妨嘛。咱们都破不了的案子，凭这小屁孩？我本来就是来帮我姐的，你们爱信不信。哼，小年纪口气还不小，我还就不信了。我们这些老吏破不了的案，你能破？那要是我真破了呢？真破了，老子随你处置。好啊，那你敢不敢和我打个赌？怕你不是好汉。哎，老雷，你和一个小孩，你赌什么赌？你别拉我，今天非杀下他的气焰不可。赌注是什么？要是我赢了，你从今往后在府衙里见到我姐就得客客气气的，她说什么你就听什么，不许犟嘴。我输了当你儿子都行。你输了呢？我怎么可能会输啊？小兔崽子你！好，我要是输了，我姐随你处置，这总行了吧？一言为定。你们整理的案件很详细，包括嫌疑人的过往我也看了。整个案件其实并不复杂，凶手就在他们3个之中。哼，我还以为能有什么高论。我们自然知道他们3个人的嫌疑最大，但孙茂才和于成山2个人在案发时，一个人在家读书，一个人在赌坊豪赌，皆有人证。至于嫌疑最大的金世昌，之前不是被你亲自排除了嫌疑吗？你们的断案思路错了。我那天说死者丢了不该丢的隐秘之财，你们愣是一个字都没听进去。什么意思啊？死者当天在家里等人。不是，谁告诉你的？很简单的推理，他的房间那天特意打扫过，桌子上放了一碗刚喝完的残羹，茶壶里的茶叶也是新的。这一切都说明他在等人，而这个人必然与他非常熟。
这一点我们当然知道，只是始终没有找到那个人而已。当然不止这些，我说过他丢了不该丢的钱财。根据金世昌的供词，他是酉时3刻去的晚霞家，而孙茂才是申时3刻去找的晚霞。再算上他喝茶的时间，最起码晚霞申时4刻还活着。假设孙茂才走后，晚霞立刻被杀，那离金世昌的到来也仅有1刻钟的时间。我之前就说，能知道他那么隐秘藏钱地方的人，必然是极为亲近之人。而在这半年里，和死者走得最近的只有他们3人，所以凶手必为他们3者之一。都是屁话，绕了半天不还是绕回去了吗？你倒是说是谁呀？既然你们那么想知道，那我就告诉你们，凶手就是他。凶手就是他。哼，一派胡言。当日他的行踪清清楚楚，他在朱雀门当差，交差便是酉时，然后他去了鸿运赌坊，离朱雀门3刻钟的路程。我们问过赌场的老板，他到赌场时刚好酉时3刻，根本就没有作案时间嘛。难不成他是非去杀人的？我当然不会凭空污蔑他。鸿运赌场位于西城，距离死者家不到5条街的距离。正常而言，他只需要挤出不到1刻钟的时间，就能完成杀人，之后再堂而皇之地赶去赌坊。朱雀门到赌坊需要3刻钟，那是对常人而言。实际上在汴京有一条路，只需要2刻钟不到的时间便能赶到，只是那条路正常无法使用。你说的可是汴河？不错，正常穿街过巷当然费时费力，不过走水路那就大不一样。而恰巧汴河是一条南北走势的河，只需要走水路就能刚好节省1刻钟的时间。这只是你的臆断，根本就没有证据。况且汴河只有在漕运时允许行船，现在如何能行走？谁告诉你他坐船了呢？汴河的水流并不湍急，如今虽是初冬，却未上冻，只需小心潜水就能掩人耳目。因此他到达死者家中的时候，必然全身湿透。我检查过案发现场，椅子上有潮湿的痕迹，地面上也刚刚被擦过，想必就是为了遮蔽滴落在地上的水渍。还有凶手和死者的关系，死者家中必然有凶手的备用衣物，所以他必然是蓄谋已久。到达死者家中的时候，没有任何犹豫，勒死对方，然后处理掉水渍，换上备用的衣物，赶去赌坊。前后时间正好对应，刚刚好把他摘了出去。你的这个想法太异想天开了。我问你啊，既然你说晚霞专门在家里等他，为什么又要让人请金世昌酉时过去？谁告诉你金世昌是晚霞请的？于成山早就知道金世昌与晚霞的关系，于是他就想嫁祸栽赃。根据金世昌的供词，晚霞并不是当面邀请了他，而是一封有晚霞笔迹的信送到了他的布庄。很明显他被骗了。于成山在确认好作案时间，并邀请金世昌赶去晚霞家，而他到达的时候正好撞上刚死不久的晚霞，再加上2人本就有私情，到时候有嘴也说不清，案子一下就变成铁案。唉，可惜啊。于成山平日里并没有接触过他，不知道他是左撇子，要不然呢，这案子都已经结了3天，我姐也不用跟着你们在这受罪。你阴阳谁呢？还有什么问题吗？有，我再问你啊，如果这一切都是于成山计划好的，他为什么要去杀他的姘头？更别提他一个普通的小吏，怎么想到如此周密的计划？我几时说过于成山是普通人？他是北辽的细作。什么？阿明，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
不可能，那于成山是程门吏，他的户籍我们早就查验过了，他是泸州人士，12年前前来汴京投靠亲戚，泸州府那边户籍、年龄、时间都对得上，冒名顶替而已。那天在案发现场，于成山虽表现外表粗鄙，可他却站姿挺拔，走路时右手摆动极小，这是常年军武的特征。还有他走路时有轻微的外八，双腿罗圈虽不明显，但还是能观察得出，这起码是得有10年马背经历才会留下的。我可不记得咱们大宋泸州有这么一支骑兵。不是你，继续说。他的拇指关节下有一圈很明显的环，说明他常年戴扳指。还有他拇指指头肚处有一圈很厚的圆形茧，位置非常精确，说明他年幼时就开始练习弓箭。但是他来汴京的这10年里，痕迹还是未消退，说明这些年他私下里还在练习弓箭。你们说，一个军武出身、擅长骑射的精锐，来了汴京担任城门吏，甚至不愿荒废武功，你们说他想干什么？小郎君分析的确实有几分道理，可是你并无实据。这于成山毕竟是城门司的人，如果我们贸然抓人的话，仅以推论肯定是定不了罪。万一时间拖长，城门司前来要人的话，恐怕不好收拾。所以他是细做的事，你有几成把握？10成。好，那我就陪你赌一把。老雷，准备抓人。别冲动。小子，你分析的头头是道，但是有没有点那个实质性的证据啊？我们这样空口白牙的去抓人，事后要是有什么事儿的话，你姐也脱不了责任。我有2个实质性的证据。有证据你不早说？你给我机会说了吗？不是你，好，现在能说了吧？破案之道，万变不离其宗。想要定案，无非就是需要人证和物证罢了。这个案子想要人证，几乎是不可能了。但是物证，那就大不一样。你有物证？我们先简单回顾一下这个案子。3日前，于成山与晚霞约好见面。酉时，于成山交了朱雀门的差，利用汴河的暗流，在酉时1刻至酉时3刻之间赶去了晚霞家中。怎么弄成这样啊？快进来，喝杯热茶暖暖身子。之后，于成山被引到了屋内，坐在了椅子上，留下了水迹。于成山并没有多待，因为他知道金世昌可能随时都会来的。我去给你拿干衣服去。所以他就趁着晚霞帮他拿衣服的时间里勒死了他。那之后，他快速地换好干净的衣物，再将屋内所有的首饰和钱财全部带走，赶去了赌坊。就在他走后不久，金世昌来到。晚霞，美人我来了。发现没有，整个案件有2个最重要的物证：钱和那套湿衣服。没错，他本可以杀完人之后不拿钱，但他是个老赌鬼，必然负债累累。这种有机会让他翻本的钱财，他一定不会放过。但晚霞之前是一名出名的红官，就算赎身后剩下的积蓄也剩不少。反倒是于成山，每月的俸钱不过1两2钱，所以你们只需要在他家中搜出一笔可观的钱财，便可以此为由将他带回府衙审理。他这种人，经不起审的。好，有这理由就足够了，城门司那边也不会说什么。只是那套衣服怎么成为证据？已经过去3天了，恐怕他早已经处理了。就算是咱们找着那套衣服，万一他到时候要是不认呢？只要你们把我带去，我会让他承认的。啊？姐，你派人去晚霞家的水井处。足够了，事不宜迟，马上动手。开！
18点爆的，我又赢了！于哥，你今晚这手气真棒啊！嘿嘿，还行还行。这么晚了，是谁来了？谁呀？是你！别动，把刀交出来。于兄，怎么回事？汴京府办案，统统别动！汴京府，你们凭什么抓老子？老子犯了什么罪？老实点，我们怀疑你就是3天前杀害晚霞的凶手。阿明，你干嘛呢？哎，找证据，说了你也不懂。臭小子，你们到底要干什么呀？3天前那婊子死和我有什么关系啊？我都告诉你们了，下了差之后我直接去的赌坊，哪有时间去杀他？没错，于兄在我们城门司任职10年，他什么人我们最清楚。你们汴京府的案子破不了，就栽赃到我们城门司头上，还要不要脸啊？闭嘴！我们来抓他，自然是有证据的。证据？证据在哪儿呢？倒是拿出来啊！我告诉你们，老子虽只是个城吏，但这些年认识的人脉也不少。今天要拿不出证据，我跟你们没完！都头，找到了。都头，清点完了，桌上董资共计23两8钱。都头，你们汴京府不是来抓人犯的吗？这怎么还查上赌了？我们4个人总不至于连这20几两银子都没有吧？我检查完了，都是50两的大银，一共150两。23两白银当然可以有，可是于成山，你每个月月俸1两2钱，这150两白银是从哪儿来的？你们汴京府没事干了，老子有钱也碍着你们了。骂谁呢你？再敢无言，小心你的皮！好得很。你们今天最好把老子弄死，不然等老子出来，定去敲御史台的明冤鼓。你爱去哪儿鸣冤去哪儿鸣冤，但你现在必须给我解释这些白银是从哪儿来的。好，那我就告诉你，上个月我们朱雀门失火，是我提前洞察，并邀众人救火，保住了库中诸多器械。因为有功，户部特批了150两作为赏赐。不信，我在场的同僚皆可为证。对，你们还有什么要问的？啊，没错，当时救火时，我就在场。事后还是我们上官亲自向朝廷禀报，请求的赏赐。你们汴京府可不能冤枉人啊！就算是朝廷赏赐的150两，像你这样的老赌鬼能存得住钱，早就输得一干二净了。这些钱肯定另有来路。哼，没有证据就开始凭空捏造是吧？是你？我想起来了，那天我得罪过你，你这是要公报私仇啊！你胡说八道什么呢？你少装蒜！那天晚上在朱雀门，你背着你弟弟求我开门，你敢说不是你？小叶，怎么回事？都头，是1个月前，我弟弟突然落水，晚上便发了高热。你也知道，我只有这一个弟弟，于是我便背着他去医馆求医，但他实在病得太严重，内城的医馆已经无能为力，只有外城的薛神医擅长此症。军爷，求求你让我们过去吧，我弟弟快撑不住了。宵禁之时，非有皇城司守御，任何人不得同行。
我乃汴京府左军巡捕，并非带人。这位军爷，还请行个方便，来日定将厚礼相报。汴京府了不起啊，少在这套近乎，速速离去，否则连同你姐弟一同拿了。我想起来了，我就说这个女捕头眼熟呢，原来你就是那天叫门的人啊！汴京府是抓不到犯人来此公报私仇了吧？于兄，你放心，到了公堂，我定会全力为你作证。哼，多谢兄弟，这次洗刷了冤屈，我定摆下酒席，好好酬谢诸位。放心吧，于兄，公道自在人心，他们汴京府也不能凭空无人清白呀。家书是御史台监察，若是你们要公报私仇，我定要让家书判你们一本。到时候别说他们两个小小的都头，就是那汴京府尹，也是要吃不了兜着走。听见没有？快放了我们，否则我们非得把这件事闹大不可。没错，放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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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老子闭嘴！哼，敢做不敢认呢！哼，弟兄们，咱们不用怕。哼，该害怕的呀，是他们。老实点。老李，现在怎么办？实在不行，把他强行押回府里先审了再说。只要撬开他的嘴，这事就好办了。撬不开怎么办啊？这里是京城，有多少双眼睛盯着我们这个案件？我们一旦出了差池的话，受罚的可不只是我们两个。这也不行，那也不行，现在怎么办？哎，周家那小子哪去了？怎么没有人影啊？在屋里。都什么时候了，把他救出来！小明，快出来，雷都头找你呢。知道了，姐，马上来。他马上就来。大半夜的吵吵嚷嚷的干什么呢？不知道宵禁吗？刑部的王航，他怎么来了？王都司，在下汴京府李文广，今日在此捉拿嫌犯，稍后便回府衙。哦，原来是汴京府的同僚在此办案啊，失礼了啊！不知是何案件，竟要深夜拿人呢？王都司，救命啊！救命啊！小人是冤枉的，汴京府破不了案，就要拿我顶罪，他们根本就没有证据，你一定要为小人做主啊！没有证据？二位都头，怎么回事？啊，都司，此人与3日前的杀人凶案有密切的关联，嫌疑巨大。只要让我们带回去审理的话，自然就会水落石出。带回审理？这么说，你们是真没有证据？这王都司，这是我汴京府的案子，似乎与你刑部无关吧？放肆！我刑部监察天下典狱，复核诸多案件，你们没有证据就敢捉人，有栽赃陷害之嫌，正是我刑部监察之职。今日你们若拿不出铁证，休想把人带走。都司英明，你们听见没有？要是拿不出证据，就赶紧把我放了，否则王都司在此定治你们一个滥用职权、栽赃诬陷之罪。周捕头，那东西已经捞上来了，果然在死者家井里。谁栽赃诬陷了？好啊，差点把你给忘了。都司，就是这女捕头陷害我。那天晚上，她要出城去，我为与她方便，她便怀恨在心，蓄意报复。啊，女巡捕倒是很少见呐。听闻过世的前任大理寺卿家有一千金，不爱红妆，爱武装，整天嚷嚷要当什么神捕，便是你吧？要我说呀，这破案捉贼乃是男人干的事儿，你一个女孩子家的，断什么案子啊？不如在家多学学女德，免得日后啊找不到一个好夫家。我寻不寻得到好夫家，就不劳都司费心了吧？但断案之事不分男女，我没诬告，他就是凶手。都
司您都看见了吧？这都到这个时候了，还这么气焰嚣张，简直是无法无天！您可要为小人做主啊！口说无凭，既是断案，便要拿出证据。若拿不出，就休怪我明日将此事禀告上书，治你们一个诬告辱人之罪。要证据是吗？好，我便给你证据。哎，你小子从哪儿冒出来的？杜斯，他就是这女捕头的弟弟。那天晚上，就是女捕头背着生病的他想要出城，他也是蓄意报复。这孩子是你们汴京府的捕快啊？这是天大的笑话呀！啊，你们一群老巡捕听信一个孩子的，汴京府的脸啊都被你们给丢尽了。你夫人知道你养了外室吗？你胡说什么？你这荷包佩戴的位置很显眼，八成是正室所送。荷包异常精致，有金色细线，是蜀锦中的金线孔雀锦。此锦价值1000金，更是宫中贡品。你夫人定出身高门大户。你身上有很浓的胭脂味，说明你前不久还待在一个女人身边。于成山家在东城，而你夫人乃高门，大概率住在北城。我们来了不过1刻，你就算骑马也无法赶来。再加上朝廷再有明文，在职官员不得夜宿青楼。再考虑到你并未骑马，所以你养的外室离这只有1刻钟不到的步行距离。这案子本不在刑部管辖范围内，可你却能这么迅速地赶到。你收到了消息，你是他的上线？不对，以你的智商，不太可能。哦，那你就是受过他的贿。你右手上有老茧，但身为官吏，不是农工，所以你也好赌。你们是在赌局上认识的。够了，庶子，你给我等着！哼！哎，王督司，别走啊！王督司！哎，这小子嘴可真毒。都到这份上了，咱们就开门见山。你自己认罪，咱们大家都省事。之后再主动供出上线，我们算你戴罪立功，说不定还能保你一命。如何？你都知道什么呀？你说呢？老子没罪，你让老子认什么？唉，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姐，给他证据。好嘞。认识吗？这不可能！你们怎么找到的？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你们3个认识这套衣服吗？这不是于兄3天前穿的衣服吗？对呀，这件衣服见他穿过不少次，怎么成这样了？没错，我3天前和他一起执勤，我也有印象。你还有何话说？周小郎君，我老雷是真佩服你啊！这物证都能被你找着，这衣服在哪儿找的？怎么还是湿的？很简单，他没有时间处理这套衣服。当初他时间太紧，又要赶去赌场，营造自己不在场证明，而晚霞家离赌坊还有一定的距离。他若直接拿走湿衣服，但凡路上被人看见，就会有风险。而发生命案后，衙役将会仔细搜查周边，他若直接在屋子周围处理掉，也不保险。所以他最好的选择只剩一个。那口水井？不错，就是晚霞院中那口水井。我从案发当天就注意到他院中那口井。当初我意识到他是怎么杀人时，
我就在想，这么短的时间，他应该怎么处理掉那套湿衣服？晚霞家离赌坊虽近，却也有几条街的距离。他若直接带走，但凡被人看见，就有隐患；而他如果随意扔在周围，待汴京府搜寻时，也极有可能会找到。哪怕是扔回汴河，也有被人打捞的风险。综上，他最好也是最安全的方法，就是把这套衣服绑在石头上，丢到那口井里。案发离现在仅3天，衙役一直在现场盯着，他根本就没有时间打捞和处理掉那套湿衣服。所以想明白这一点之后，在来之前，我就让我姐派人去那口井里打捞。姐，你派人去查一下晚霞家那口水井。结果果然不出我所料。来人，带走。我与晚霞早就相识，做暗地里的夫妻也有些年份了。那天，也就是我杀她的前一日，我与往常一般去她家私会。夏宝贝，几天没见，想死我了。哎，干嘛呀？大白天的，让人看见怎么办呀？就咱俩这关系，还怕被人看见？别动我！你坐下，我有话要跟你说。那之后呢？他说了什么之后？你想杀了他？他就是个婊子，他该死！他之前明明说过了，赎身之后只想和我过日子，杀他都是便宜他了。这里是汴京府，仔细找来。好，我说，有什么话不能到床上说去啊？我不想再这个样子了。你什么意思？一尺布庄的金老板答应娶我过门，日子我们也已经谈好了，今儿咱们就把话说清楚，分了吧。金老板，一尺布庄的金世昌。你不是说赎身之后和所有人都断了联系，只与我做一对恩爱夫妻吗？我不这么说的话，你能对我死心塌地的？恩爱夫妻，那些骗人的鬼话你还真信？再说了，我跟了你3年，我提过多少次成亲之事，你可曾答应过我？我那是有不得已的苦衷。罢了，若你心意已决，那就随你吧。等等，你还想就这么一走了之？那你还想怎么样？这3年，你吃老娘的，喝老娘的，甚至连你的赌债都是老娘帮你还的。既然现在咱们要两清，你把这么多年我在你身上花的钱，你全部还给我，300两，1文都不能少。你是说他勒索你？对，人们都说无情戏子无义。哼，以前我还不相信，现在不得不信了。继续说。你疯了！我到哪去给你弄300两？那我不管，我警告你，你要是还不了我的话，我就上你们城门司去闹，闹得人尽皆知。到时候你城门立的位置也别想保住。你想干什么？300两不是小数目，我需要时间。这样，明日有时我下车以后过来，到时候把钱交给你。一言为定。那明天我在这儿等你。300两银子对我而言根本无法凑齐，我回家之后难以入眠，最终只能行凶杀人。第2天是你假借晚霞的名义邀请的金世昌，意图嫁祸。是。杀人之后，是你劫走了死者的全部钱财。是。钱财呢？被我熔成银锭了。
你们在家里找到的那3枚就是。周燕，让他签字画押。嗯。终于结束了。晚霞案的罪名你已经认了，那我们就聊聊别的罪名吧。辽国让你来我们这里的目的是什么？你的上线是谁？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这时候了还冥顽不灵？诸位辛苦了。本官听说你们连夜抓住了3日前命案的真凶，特来一看，没有打扰到各位吧？他是谁啊？沈清，刑部仅次于尚书和侍郎的郎官，他怎么会来？哦，见过郎中。免礼。本官不请自来，诸位不必拘谨。他就是凶犯，可曾认罪？已经签字画押了。大人可否要看一下？周燕。郎中，请。干嘛？快去！哎，这小子怎么还在这儿呢？李都头，你们汴京府难道离了孩童就不会办案了吗？怎么回事？郎中，之前就是这小子在办案现场胡言乱语，干扰下官与李都头等人办案。李都头，竟有此事？郎中，周小郎君可是难得一见的小神童啊！这次办案他可帮了大忙了。哦，周明见过沈郎中。周明，莫非是前大理寺周四卿的公子？正是。周燕呢是他的姐姐，现在在汴京府担任巡捕。这次呢，周小郎君也是帮他姐姐办案，虽有逾矩，但也情有可原。既然李都头都这么说，那本官也不好再多说什么了。郎中，李都头，口供我已经看过了。既然罪犯已经认罪，那按规矩便应该送给我刑部复审。这择日不如撞日，本官现在就把他提走，好吗？郎中，这恐怕不符合规矩吧？如果按程序来说，此等重要的犯人移送刑部的话，需要刑部的文书，还有中书门的命令才行。要上命。好，王都司。这是刑部文书，中书门下的命令，看清楚，人我可就带走了。王都司，把人带走。等等，你们不能带走他。为何？他是辽国细作，悬案未结，依宋律，当由汴京府审讯到底。辽国细作，可有证据？尚在审理当中。那就是没有证据。这捕风捉影的事，可做不得准呐。还是把人交给我们刑部吧。王都司，带人走。我说了，你们今天带不走他。李都头，你们汴京府就由着是一个孩童胡闹吗？周小郎君，你看这人不能给他。好得很呐。李都头，这刑部和中书门下的文书我已经给你。之前我顾及你们汴京府的面子，一忍再忍。若这孩子还是不知好歹，阻扰公务，休怪本官翻脸无情了。是谁将沈兄气成这样啊？陆兄，些许小事，
没想到把陆兄也惊扰来了，罪过罪过。沈兄此言差矣啊，公事无小事，还是与沈兄交接好。李都头，如今什么情况了？啊，胡闹！既然有中书门下和刑部文书，为何不让他们提人？大人，不是我等刻意阻扰，是周小郎君言于承山他是辽国的细作，姿势体大，我等不敢轻放啊。还周小郎君，哼，一个9岁娃娃的话你们也信？真是滑天下之大稽！冤枉啊！冤枉啊！小人这样的哪会是什么细作啊？沈郎中，府尹大人，你们就算把小人审死在牢里面，我也什么都不知道啊！放肆！府尹大人面前岂能任由你胡言？再不住口，大刑伺候！沈郎中，按理说，你有中书门下和刑部文书，我们不该阻拦。可你也知晓，这辽国和大宋乃是百年死敌，这细作之案关系甚大，不怕1万，就怕万一呀！万一出现什么差错，本府可担待不起。不如今日你先回，犯人让我再审几日，若真审不出什么问题，再交给刑部，如何？陆府也说笑了。这中书门下和刑部的文书俱在，我若是这么回去，他也不好交代呀。自不会给沈兄带来麻烦。3日如何？汴京府再审3日，即刻送往刑部。太久了，就今晚。用不了这么久。让我来审，我现在就能让他招供。笑话，黄口小儿也会断案？陆府尹，你们汴京府该不会连办案的本事都没有吧？我们汴京府人才济济，何须外人？李都头、雷都头，你们立刻审案，务必以最快时间审出结果。是。郎正坐。既然如此，那本官就在这儿等着。本官也想见识一下这汴京府的审案手段。不过你们可抓点紧啊！这在天亮时若审不出个证据，那我可就要将人带走了。哼，开始吧。于承山，我且问你，你是否是北辽细作？冤枉！小人冤枉啊！小人是杀了晚霞，但那是因为那女人贪得无厌。至于什么北辽细作，小人当真不知啊！我问你，你拇指上弓箭极厚，非经年累月的老射手不可能有，而且拇指上带扳指明显，以上皆说明你非但早年善射，而近年也常常晚弓，你作何解释？说，村里生活不易，早年间我随猎户进山学了弓箭，至于到了汴京，我虽在城门司，但也有进取之心，因此私下里一直练功，希望有朝一日能通过皇城司的考核。都头，若这都是细作的证据，那整个汴京岂不是遍地都是细作？你的这双罗圈腿，这分明是常年骑马所致，这又是怎么回事？山中猎物需到城中售卖，早年间我常骑驴往返，这才裸腿。这继续审了，有什么疑点，通通全问出来啊！要不行就上刑。我可是听说这汴京府的刑具是独树一帜，比我们刑部可强多了。顺便提醒你们一句，这离天亮也没多远了。周小郎君，干什么？小郎君真能让这厮认罪吗？你不信，瞎问什么？好，
我愿立军令状，我若审不出来，就把我姐赶出汴京府。小明，行吧。那倒不必。我说完了，该你了。我？对啊，我若审不出来，甘愿受罚。但我若要是审出来了，那是不是也该有赏呢？不过我年纪还小，要赏赐也没什么用。如果我审出来了，就直接把功劳算在我姐头上。好，既然你那么有信心，那我们就一言为定。陆兄，你不会真的相信这孩子能审出什么来吧？沈郎中此言差矣。自古以来，年少成名者不在少数。甘罗12拜相，项佗7岁为圣人师，曹冲6岁称相。便是本朝亦有燕相14高中，我观周小郎君亦有此相。人皆言陆府爷豁达从容，今夜深谈，才发现这陆府爷也深谙自我安慰之道。夜深了，陆兄回家的时候要好好补觉，兴许梦中能和甘罗项佗一见。小子，他们那么些人都没有审动我，连大刑我都扛过来了，你该不会以为你能审出点什么吧？谁说我是来审你的？你是辽国间谍，这一点都摆在明面上，根本就不值得一审。小小年纪，大言不惭。于承山，幽州人士，12年前奉辽国命令南下潜伏，伪造身份，混入汴京，后入职城门司，一直窃取情报，暗中串联上下，为辽国走私盐铁等违禁品。不敢相信我怎么知道这些的吗？好，那我今天就让你死个明白。都到这份上，你该不会还心存侥幸，认为自己能活下来吧？你说什么？我听不懂。听不懂我就揉碎了，好好跟你解释解释，也让你明白你现在的真实处境。像你这样的探子，一般都是精挑细选出来的，培养不易。你虽职位不高，可朱雀门的城门里却是重要位置，平日里能接触到很多关键信息。就算你被捕，也一定会有人来救你。你看我干什么？我又没说你，你紧张个什么劲儿？这也是为什么你之前晚霞案的时候那么轻易的就承认自己杀了晚霞的原因，因为你知道这只是一桩简单的杀人案，并且死者还只是一名被赎了身的贱妻。按宋律，无论如何判不了你死罪，再加上你身份特殊，只要细作身份没有暴露，这案子对你的上限来说不值一提，甚至还有100种方法给你减轻罪名。你说对吧，沈郎中？小子，你少在这血口喷人，我根本就不认识他。污蔑朝廷4品大员，你知道是什么罪吗？沈郎中别激动，我知道你不是他的上司，你只不过是也盯上了吏部侍郎的位置而已，并且收到了中书门下的命令，前来与陆府尹抢功罢了。陆兄，你不要听那个庶子胡说，我绝无此意啊。我刚才说的只是你的重要性。沈郎中和王恒他们的确是来了，但是是不是来救你就是两说了。细作这种东西呢，潜伏的时候用处的确很大，但是身份一旦暴露，就会变得一文不值，甚至还会变成威胁，连带着一大票暗探全部带出来。之前你牵扯到晚霞案的时候，并没有人怀疑到你细作的身份，
他们还有可能会尝试着拉你一把，但是你现在细作身份已经被怀疑，你我都很清楚，你根本经不起查。我们只要再多费几天的时间，你细作的身份根本藏不住。这种情况下，你觉得你的上线会怎样想？看来你也很明白，现在最想让你死的就是你的上线。我之前在你家说的话仍然有效，你主动交代，我们算你投诚，还会全力的保你一命，如何？我不是细作，交代什么？不愧是专业的暗探，你心里早就做好赴死的准备。你这种人替辽国死，唉，可惜。哼，庶子，你口口声声称他之为辽谍，可是他自始至终他都没有承认过，难不成就凭你一张空口就要定罪？唉，夏虫不可语冰。你说什么？我刚才就说过，他是辽谍这件事都已经摆在明面上了，居然还有蠢货不懂，那我就勉强再来解释一下。首先，第一点，他的身份户籍是伪造的，他是燕云16州的幽州人士，不是泸州人。哎，何以见得？刚才他不是已经解释过了手上茧子的事儿和罗拳腿的事儿吗？很简单，晚霞案现场，桌子上摆放着一碗喝剩余的羹汤残渣，我检查过，此乃绿豆粉浆。绿豆粉浆是幽州的一种特色小吃，口感怪异，汴京极少有人会喝。大家都知道，晚霞当天等的人是他，请问，一个从小生活在泸州，后来迁居到汴京的人，怎么会喜欢喝口感怪异的幽州小食呢？这是其一。至于其二嘛，认识吗？只不过是一块普通的石头，有什么稀奇的？这是眼石，莫非就是用来做泸州端砚的眼石？不错，泸州端砚名扬天下，而在汴京，这种石头却不多见。但是在泸州本地，却到处都是卖这种石头的商铺与小贩。奇怪，你一个泸州籍人士，竟不认识这种有名的家乡特产。基于这两点，你就不可能是泸州户籍，再加上你手上的茧子和常年骑马的痕迹，于成山，你还想狡辩你出身泸州？我承认，我在籍贯上撒了谎，但我不是细作，我是幽云的汉人，只是受不了辽人的压迫，这才难逃，但又怕引起宋人的怀疑，这才伪造了户籍。但我真的不是细作呀！你不觉得你说的话很可笑吗？伪造户籍，在大宋伪造户籍，特别是迁到汴京来的户籍，你知道有多难吗？上上下下要打点多少关系，经过多少衙门，就凭你一个逃难来的普通人？我不是细作，我什么都不知道。夫人，到现在这小子还冥顽不灵，动大刑吧。不必，我会让他开口的。你想干什么？我想干什么？我想救你，蠢货！我说你替那些辽人去死，不值得。你以为我是在安慰你？我是真这么想的。你是幽州汉人，这些年一定不好过吧？幽云16州是我汉故地，被北辽霸占了近100年，他们从不把你当同胞，他们欺压你，奴役你，无论你们多努力，多么拼命，都始终不可能真正的融入他们。为了这些辽人去死，你真的甘心吗？别说了，我什么都不知道，我什么都不会说的。杀了我，快杀了我！你这样的反应，
说明你并不把辽国当归属，一心求死。你有妻女。你都知道什么了？我知道的很多，多的超乎你的想象。认识这个吗？哪来的？怎么会在你手上？还给我！我从你屋里找到的，在你枕头底下。是你女儿送给你的？这福袋的用料并不好，只有中间用了红布，说明你家里并不殷实。这福袋里面放了5根桃木，是用来祈福转运的。福袋有好几处磨损，里面的木头也已经腐烂了，这说明有些年头了，并且被你常年握在手中。能让你这么思念的人，8成是你最亲近的人，要么是你的妻子，要么就是你的女儿。这福袋的做工并不好，很明显是初学者，是你妻子的可能不大，所以是你女儿在你临来之前专门为你准备的。哎呦，刚学女红的年纪，6、7岁，那可真美好呀。12年，你有多少年没见过他们了？要是他们还活着，也到该嫁人的年纪了。你说什么？哦，原来你还不知道他们已经死了呢。胡说八道！黄口小儿，信口雌黄，我杀了你！他们活着，他们活得好好的，派我来之前，他们偏偏答应我。这么说，你承认你是被派来的了？哼，他们还活着，一定还活着，对吧？你都已经知道答案了，又何必来问我？你比我更清楚那群辽人的德行。你离开家门的那一刻起，家里没了男人，他们在燕云的下场，你比我更清楚。不会的，他们答应过我，他们答应我会照顾好他们的。你竟然相信那群辽人的信誉？你很明白，敌国间谍这种事情基本上都是有去无回的，而你踏入大宋的那一刻起，在那一群人眼里，你就已经和死人无异了。所以，你说他们对死人的家眷通常是怎样的？不，你骗我，我不信你，你骗我！信不信是你的事，还有什么想说的吗？唉，何必呢？现在你细作的身份已经坐实了，就算死撑着不交代，那无非也就是让我们汴京府多费些功夫罢了。听我一句劝，那后面的刑具可就不是靠意志就能熬过来的了。你现在主动交代，我还能请府尹保你一命。于成山，你若现在供出其他暗探，本官保证定留你一条性命。这可是你逼我的。于成山，我告诉你一个秘密，其实你在大宋还有一个孩子。这样，我们做个交易，你主动供出上线，我就告诉你那个孩子的下落。我不信你，你先告诉我。好，但你要保证，我说了之后，你要主动交代你知道的一切。好。之前的晚霞案，你说谎了不是吗？这种9真1假的谎言最难揭穿。你当时说晚霞威胁你拿出300两银子，不然就天天去找你闹。但事实上，以你的手段，怎么可能会把一个娼妓的这点威胁放在心上？所以，他必然是拿捏到了你的痛处。他发现了你细作的身份。你这些都知道？这世间的秘密最难瞒的就是枕边人。我检查过晚霞的住处，还仔细看过汴京府的卷宗。晚霞的住处有许多与男人共同生活的痕迹，而那个男人
毫无疑问，就是你。凭什么？那个婊子情人那么多，留宿的不知道有多少，你凭什么就断定是我？你错了，他只有你一个男人。不可能！不敢相信吗？也正常，我知道的时候也震惊了好久。但事实就是这样。根据汴京府对街坊和金世昌以及孙茂才的口供，自从他赎了身之后，这3年来在他家留宿过的只有你一个人，其他人哪怕是孙茂才和金世昌，他都保持着一定的距离。不可能，这不可能！你在骗我！那你知道她怀孕了吗？你这种细作，哪怕内心再强大，本质上也是孤独的，因为你们每天生活的环境、接触的所有人都要小心翼翼，时刻防备着，也因此，你们内心深处所渴望的是与家人的温馨。根据你之前的口供，这3年里，你对他多少也是有感情的，他也是的。甚至在这3年里，他曾不止一次的向你提出过成亲，但都被你拒绝了。他本来已经想放弃了，但直到发现怀了你的孩子，后面的事，你比我更清楚。不可能！他说那些绝情的话，还逼我拿出300两银子，还说要嫁给金世昌。还说要跟我断绝关系。他找你要钱，是因为你又拒绝了他。他怀了你的孩子，若不找你要钱，怎样抚养腹中的孩子长大？金世昌确实向他提出过成亲，但根据他的口供，他亲口拒绝了他。他做的这一切，都是因为他怀了你的孩子，而你却亲手杀了他。你今晚是夜柴，我包了些炊饼，都是你喜欢吃的豆沙馅儿。当家的下差累了吧？来烫烫脚。我呀，还给你温了你最爱喝的烧酒，还给你炒了2个小菜。我或许会骗人，但尸检不会。在案发当天，仵作在死者腹中发现了一名胎儿，只有3个月大，是你的孩子。是啊，我都做了20多年的捕头了，还头一次见到这种场面。我怎么不知道时间？是，本来我们是不想告诉你的，但是既然都已经说了，不，我想，我该死。我都干了什么？我不配活着！杀了我！你们快杀了我！按照之前的约定，该交代了吧？我说，2位都头，事不宜迟，立刻开审。是。你既然愿意交代，便从实招来，说你是受何人指派来我大宋任务为何？你的上线是谁？你们用何种方式取得联系？你看我做甚？2位都头啊，切莫听信这厮胡乱攀咬啊！王都司，他还什么都没说呢，你慌什么？于成山，看你这副派头，莫不是想说王都司是你的同党？他不是，但是他收受了我的贿赂，提供了很多方便给我。逆贼，安敢血口喷人！对不住了，王大人，来人，拿下！郎中，我冤枉啊！你救我，郎中！沈郎中放心，我们汴京府
绝不相信此人的胡乱攀咬。待查清真相，定还王都司清白。陆府爷，我们后会有期。哼，郎中，我冤枉了，郎中。继续审。小叶，随我来一趟。哎。周小郎君，此次你可是首功，本官要好好赏你。多谢府尹好意，不过我年岁尚小，要赏赐也没什么用。若府尹真想赏，不如赏我姐。哎呀，叫什么府尹啊？平白身份了，叫世伯。至于你姐，自然会有赏。小叶，此案中你也立功不小，不过细作之案关系重大，具体什么功劳还需上报中书门下才可定下。嘿，你先委屈几日。多谢府尹。哎，谢什么呀？生分了，生分了。哎，说起来啊，你父亲生前与我同朝为官，如今是该对你们多加照拂才是。小叶啊，这几日你为这个案子奔波辛劳，不过本官接下来也有几日清闲，不如让你们休沐几日，一同前往城外的庄园玩上几日，顺便散心，你们意下如何呀？府尹好意，我和我姐既是府尹的好意，我们自不好拒绝。不知何时前往？哎，不过今日天气确实晚了，我还有些公务要交接，你们先回去歇2日，待2日后我派马车过来接你们。哎呀，我老了，已经熬不住了，我要先回去睡了啊。世伯慢走。哎呀，终于结束了，可累死我了。姐，我们好不容易有休沐，为什么要答应府尹去他的园子？我看那个府尹虽表面清正，但他印堂狭窄，有阴晦之相，不像好人。不可胡说，府尹官威极好，且对我有恩。若不是他力排众议，我这女子之身也当不上这汴京府的捕快。以后啊，不可胡说了。哦，那我不说他了。哎呀，累死了，我们赶紧回家吧。不过阿明，我竟没在尸检文书上看到晚霞怀孕了，还好你细心。不过这于成山也太坏了，自己的孩子都下手了。哎，姐，我骗他的，你还真信？不是，那你说晚霞对他一片真心也是？没错，他那个时候心态已经快崩了，我只能想办法添一把火了。还好他心已经乱了。其实我这番说辞漏洞很大，但凡是正常人都听得出来。嘿，臭小子，暗示谁呢？姐，我不是说你啊。老爷，哇2位贤侄，这位是吴管家，跟了我30多年，对庄内之事了如指掌。今日我有事，就让他带你们先熟悉熟悉庄子。吴管家，这2位贤侄是我的贵客，你先带他们见一见夫人，再好生安排住处。是老爷。阿明，你发现什么了吗？没事，可能是我多心了。 2位随我来，请。这庄子本是老爷的游玩之所，每月只有休沐时会来几次，日常都是柳夫人负责打理。这边，吴管家，你怎么了？两位见笑了，老毛病了，一旦发作便心慌难耐，
双手更是止不住的颤抖。年轻时候还好些，如今越发不受控制了。喝些酒就好了。强，二位强，给我站住！别跑！狗奴才，少爷教训你还多。二少爷，又是谁惹二少爷不快了？还不是这个狗奴才！算了，不说了。两位莫怪，这二少爷呀，一直是这个脾气，谁也没办法啊。不怪不怪，还是赶紧带我们去见夫人吧。好，来抢。夫人，我的客人来拜见您了。这是曹医师，夫人常年体弱，在府里多是吃他的药调养。两位便是周侄女和周贤侄吧？夫君之前与我提过你们，对二位可是赞不绝口呢。夫人客气了，属下在汴京府任职，这些年承蒙府尹大人照顾。不得无礼！夫人，小弟顽劣惯了，您莫要见怪。令弟是活泼好动的年龄，我又怎么会见怪？吴管家，为二位准备客房，好生招待。是，两位请随我来。逆子，你给老子滚！老子没你这个儿子！老爷，什么事儿把你气成这样？能有谁？就这个孽障，气死我了！哼！老爷，都是一家人，有啥话慢慢说啊。文成，你先起来，有什么事儿跟姨娘说。走开！哼，少在这装好人，惺惺作态。反了！这个逆子反了！我要把他赶出陆家！我没他这个儿子！哼！这里没事了，都散了吧，散了吧。我带两位去客房。阿明，我怎么感觉这趟不该了？我早就说了，不过来都来了，就只能先住几天，只能希望别出什么差池。唉，也只能如此了。周捕头、小郎君，你们在屋里吗？谁啊？是你？有什么事吗？周捕头、小郎君，大少爷想杀了夫人，求你们想想办法吧。什么？哦？你还知道什么？赶紧说出来！姐，别激动，请坐。哦。别紧张，慢慢说。哦，对了，你叫什么？秦柱，你们直接叫我名字就好。看来你也比我姐大不了几岁，我就叫你秦大哥好了。好。听秦大哥的口音，不像是汴京本地人。是，我祖籍均州，因5年前家乡闹灾，逃难至汴京，幸亏陆老爷收留，这才捡回了一条命来。哎，东扯西扯什么呢？还不快问关键的！姐，
你急啥？你不是一直说想当汴京第一神探？好好看，好好学。秦大哥，你刚才说大少爷想杀柳夫人，是发现了什么吗？以前大少爷和老爷在屋里争吵的时候，我无意中听到过几句。无意中？是有一次在屋后清扫的时候，二位大概不知道，现在的柳夫人虽名为夫人，实际上却是老爷的侧室，并非大少爷的亲生母亲。大少爷的亲生母亲是汴京霍氏，只不过早早病逝了，因此大少爷虽然是长子，一直不受老爷喜爱。而这些年大少爷科举也屡试不中，因此一直想要老爷手中印官的缺，而老爷只是4品，印官的位置只有1个。二夫人这些年也一直想为二公子讨要，没想到那一日，大少爷和老爷吵得激烈，竟然说出那种话。爹，你难道真要把那印官之位交给那不成器的老二吗？知不知道这样会毁了陆家的？住口！不给他，难道要给你？你看看你，哪有一点兄长的样子？圣贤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科举屡试不中也就罢了，如今为了一个印官之位，出口就诋毁你的亲弟弟。我若真把这印官的机会给你，才会毁了陆家的未来。爹，我没有想到你竟然如此绝情。哼，但你别忘了，4品官员虽能见直系亲属为印官，但必须是个嫡子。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柳姨娘还是侧室吧？你个孽障！陆家的事儿还轮不到你来说三道四。柳姨娘，明天就把她扶正。好啊，我等着。那个女人整天和曹大夫厮混在一起，谁不知道怎么回事？老儿是不是你的种还两说呢？整个陆家，就你被蒙在鼓里。渣！你非气死我不成！我打死你！你打死我管什么用啊？给你戴绿帽子的你不管。我告诉你，你要是敢把他扶正，休怪我不讲情面啊！所以你认为不留情面就是下毒手的意思？是吧，周小郎君，我来陆家5年，多少了解些内幕。当初老爷娶柳夫人的时候，霍夫人还在，只不过后来柳夫人受宠，霍夫人才郁郁寡欢。后来那些年啊，患了重病，才撒手人寰。因此，大少爷一直认为是柳夫人害死了霍夫人，双方关系一直不好。我明白了。最后一个问题，你为什么要把这件事告诉我们？是这样，前几日我听老爷提起过小郎君和周捕头的威名，在汴京破获了一桩大案，更对小郎君赞不绝口。因此，我觉得如果是小郎君你们的话，或许能阻止些什么。夫爷，怎么回事？福尹死了。什么？爹，你干什么？福尹已经死了，你进来也做不了什么。如果你不想在现场留下不利于自己的证据，最好别跨过这道门。姐，你会骑马，你现在以最快的速度赶去汴京府报案。至于你们，在汴京府的人来之前，谁也不许进入现场。小子，我是府尹之子，凭你也敢指挥我？府尹之子，请问你现居何职？位列几品？我姐乃府尹生前亲封的汴京府军巡捕。如今这里发生命案，依大宋律，一切都得以我姐为主。你一介白衣，还想造反不成？好大的胆子！
娘，五儿，一切听周小郎君的。阿明，你保护好现场，我马上找人回来。嗯。柳夫人，您是拿钥匙开的门，门之前是从里面反锁的。是，今日大郎和老爷争吵后，老爷便一人在房里待着不出来，我担心他便来看看，却发现门从里面锁上了，我这才拿钥匙过来开门。却不想，娘，放心，这还有我呢。在汴京府的人来之前，我有一些问题想问一下诸位。在哪儿？在哪儿？府尹大人在哪儿遇害的？周小郎君，夫人，两位郎君。李都头，府尹大人平日待你不薄，你可一定要查明真相啊！夫人放心，属下一定不会放过凶手。现场除了我检查过府尹生死外，无人进过，还保持原样。哎呦，原来你小子知道保护现场啊！啊，我没说错什么呀。柳夫人，还劳烦你们在门口等着。娘，这里有李都头他们就够了。伤心过度对身体不好，您先回房休息吧。大郎，我们先回去吧。我初步勘察过了，房门从内反锁，是柳夫人拿钥匙开的门，而那里是房间内唯一一扇窗户，也是从内关死，这就很有意思了。周小郎君的意思是密室杀人案。密室杀人？什么叫密室杀人？就是一间密闭的屋子内，只有死者一个人的案子。我一般把这种案子统称为密室杀人案。一般来说，各种案件，密室杀人案是最难破的那一类，但也有例外。府尹脖颈处有伤口，极细，交于后颈，是被人勒死的。凶器是一种极细的线。极细的线，那是什么？琴弦、风筝线、弓弦、千锤百炼的铁线，这些都有可能。府尹指尖里有血肉残留，与脖颈上不规则的小伤口对应，应该是他自己用手抠的。是府尹大人被人从后面勒住脖子，试图用手扯开那个线而留下的。看这种情况，府尹应该是坐在这里读书的时候，被人突然从背后勒住了脖子。府尹身体留有余温，说明死亡时间不会太久，可能不超过半个时辰。屋内范围不大，能藏人的地方几乎没有。府尹身后的书架无法藏人，凶手无论是从哪里出来，都无法躲过府尹的视线。又是熟人作案？大概率是的，而且不是简单的熟人作案，凶手就在庄园内。周小郎君，你可是发现了什么？很简单的推理，陆府尹死亡时间太短，庄园又在城外，如今又是大白天，想要行凶就必须得先潜入庄园，之后在极短的时间内逃离。再考虑到是熟人作案的因素，凶手大概率就是庄园内的人。我检查过了，凶手没有留下明显的线索。阿明，平日里府尹待我不薄，如果你发现了什么，一定要早点告诉我们。放心吧，姐，我一定会尽快破案的。周小郎君，
吕都头有话想说。小郎君，那细作的案子刚被查出3天，正在审理当中。这时候府尹突然在庄园暴毙，你说这是否过于巧合呀？李都头认为这2件事有关联。不会，就因为时间太近了。就算辽国同党想做些什么，时间上也太紧。更何况细作已经认罪，有这手段，不如想想办法如何灭口狱中的于成山。这案子8成是偶发的案件。哎，上面有血，是凶手留下的。凶手是杀完人之后从窗子逃走了，可这窗子分明是从内部反锁的呀。原来如此，我明白了。阿明，你是发现什么了吗？哎，是我之前想的太多。哎呀，阿明，你要是发现什么，就赶紧告诉我们呀。我说，这案子其实很简单。刑部沈郎中到。哎，沈星，怎么又是他？哎，还真是巧啊，咱们又见面了。见过沈郎中，不知郎中前来何事？府尹枉死，本官自然是来查案的。沈郎中，这不对吧？府尹之案虽是命官之案，却也是凶案，依属地该由我汴京府负责，待出结果交予刑部复审。沈郎中，如今便来，莫非又有上谕？放肆！本官乃刑部郎中，朝廷正4品官员。你一个连品都没有的都头，竟敢与我这般说话！郎中此言差矣。雷都头虽只是汴京捕吏，但依宋律，汴京境内的命案都由他来负责。沈郎中虽位高，却无权过问此案。难不成沈郎中比宋律更大？在我们大宋境内，自然一切依宋律行事。但你说我无权过问此案，却也不见得。来呀，给这2位都头还有他们姐弟俩看看本官新的任命书。是。中书门下迭，奉敕调刑部4郎中沈星10月初7赴汴京府，任全知汴京府事。这如何？本官是否有权过问此案呢？沈星接任汴京府尹，怎么会有这种事情？不对，你接任汴京府尹，陆府尹怎么办？这还不是多亏了你们办案得力。之前辽国细作一案破得漂亮，朝廷论功行赏，擢升陆府尹接任吏部侍郎，这汴京府尹的位置自然就空了出来。可惜呀，这陆府尹命不好，临上任之前竟出了这档子事儿。哎，这该解释的都解释清楚了，你们还有什么问题吗？既然没有问题了，那都散了吧。这陆府尹的案子无需你们劳心，本官自会另派人调查。姐，你真想自己查清此案？好，我明白了。等等，沈郎中，刚刚中书门下的命令，说是让您10月初7接任汴京府尹之位，不知可对？你想说什么？敢问郎中，今日是10月初几啊？对呀，今儿10月初6。今儿10月初6了。也就是说，按中书门下的命令，沈郎中明日才是汴京府尹。小子，你当真闹得如此难堪吗？可别忘了，你姐今后可还是在汴京任职。陆府尹与我有恩，今日遇害，若是抓不到真凶，我万难心安。
还请郎中成全。好得很。你的意思是说，这个案子要由本官来查，便查不出真凶，无法给陆府也一个公道吗？我不是这个意思。你最好不是。郎中，府尹遇害，我等府中老人皆悲痛万分，希望能早日查出真凶，以为府尹在天之灵，望郎中成全。成全。哼，你们是铁了心的要跟本官作对，那本官就成全你。不是说本官明日才上任吗？好，那本官就给你们1天时间，本日内你们若破了此案便罢，若不然，明日本官就治你们一个办案不力之罪，都给我等着办！哼，本官就在这儿看着，开始办案吧。阿明，那我们继续。好，姐，我们从刚才发现的继续说。等等，沈郎中，你又有何事啊？本官明日才能到任汴京府，无权过问此案。那这小子是汴京府的人吗？郎中，他是我弟弟。本官知道，本官是问他是汴京府的人吗？不是。哼，既然不是，那为何让他参与？周小郎君是我们请来的帮手，为何不可过问案情？那汴京府有帮手这个职务吗？雷都头，现在离天黑也只剩下半天，你最好要抓紧些。哎，对了，我记得你家还有一位老母，哼，不知道若是雷都头丢了汴京府这个差事，到时候老母由谁来奉养啊？好，我不能帮他们破案，但我教我姐怎么破案总行吧？你教她？她一个女人怎么能学会破案？好，只要你不直接参与，随便你。姐，这次得靠你了。啊？我吗？这能行吗？姐，你要对自己有信心，难道你就不想亲手抓住杀害府尹的凶手吗？我一定要抓住他，这才是我姐。这个案子很简单，交给你，刚合适。可，你不是前不久才说过，密室杀人是最难的吗？但这个案件是密室案里最简单的一类，因为凶手的犯罪手法很简陋。沈郎中放心，不该说的我自然不会说。哼，你最好知道。所以姐，你明白了吗？啊？明白什么？啊？明白什么？好，我明白了。姐，我会从最基础的开始教你。这小子能行吗？周燕的妮子有啥指望？死马当活马医吧。像这种什么密室杀人案，我在汴京府20多年也没听说过呀。要是按照以往的经验细细排查，或许会有线索。可现在只有半天的时间了，只能相信他们姐弟了。走，学学。姐，首先我们要明确的一点就是，这世上的案子种类繁多，各种各样的情况都会有，但破案之道最重要的只有2点，一就是杀人手法，也就是杀人方法。有许多案子都是因为临时的激情杀人，手法往往简单粗暴，一眼就能看得出来。但像我们这个案子，凶手故意营造了密室的环境，明显是想增加我们破案的难度，所以我们只需要破解他是如何布置密室的，就能解开许多谜题。所以，凶手是怎么布置的密室啊？姐，你仔细想想，府尹是怎么死的？窗户的缝里又为什么会有血迹？周小郎君的意思是，凶手利用凶器布置的密室？没错。哎，等等，阿明，你怎么就确定凶手是用凶器布置的密室？他就不能是用钥匙打开了门，杀了人之后再把门关上吗？问得好，姐，你能主动思考，进步很大。臭小子，什么意思啊？
这一点在你们来之前我就已经问过了。府里的所有房间总共都只有2把钥匙，1把常用，1把备用。备用钥匙掌握在吴管家手中，而常用钥匙掌握在不同人手中。就比如陆府尹的这间房，常用钥匙就掌握在柳夫人手中。先假设柳夫人不是凶手，而常备钥匙又掌握在吴管家手中，所以凶手想用钥匙进门只有3种可能：第一，凶手就是吴管家；第二，凶手是从柳夫人或者吴管家手中偷走了钥匙，杀完人之后再神不知鬼不觉地物归原主；第三，凶手早就复制了1把这个房间的钥匙，只等有机会作案。小子，你不觉得你的话有点多了吗？这也算是敲的范畴吗？我说的这些只是案件的基本信息，就算我不说，他们正常查案时也会问询，根本浪费不了多少时间，所以我说和不说根本就没有影响。好，你继续。那本官就要看看，你是怎么通过这些教会他，半天就想学会查案，简直是笑话。这就不劳郎中操心了。我们继续刚才的话题。首先，吴管家就是凶手。我问过，案发时他与大郎君陆文成在一起，这一点可以双方互为人证，基本排除了作案的可能。当然，也有可能他们是合谋，陆文成在帮吴管家做伪证。但是陆文成是陆正的儿子，为什么要帮吴管家做伪证？这一点缺乏合理的解释，所以我们先暂时认为他们的证词是双方有效的。其次是偷拿钥匙，这也太微乎其微了，风险太大。且不说偷和拿的时候，万一被发现了怎么办？就算他真的得手，吴管家也能随时发现钥匙丢失。把这一点告诉你们，布置密室就变得毫无意义了。最后的复制钥匙倒是最有可能，但这样一来，新的问题又来了。这里是府尹的庄园，平日里都不会来住，就算来住，也是在柳夫人的房间。但除了柳夫人的房间，府尹也有其他的备用房间，凶手很难确定府尹每一次住在哪里。复制钥匙的意义也不大，除非他能把陆府尹所有房间的钥匙都复制一次。但是他要是有这本事，陆府尹可能早就被杀了，根本等不到今天。难怪你说从一开始就是密室谋杀。哎，你从那时候就想了这么多吗？这只是基本的逻辑而已，不是个人就明白吗？既然暂时排除了钥匙开门的情况，又确定了凶手杀人的凶器，那我们可以来做一次案情复原，这对你们破案会很有帮助。案情复原？周小郎君的意思就是让我们再模拟一次府尹被杀的经过。没错，李都头，麻烦你去找一根琴弦来。哎，你去。好嘞。周小郎君，琴弦，给我解吧。哎，雷都头，你坐到府尹之前的位置上去。我？快去。给你。根据当时的情况来看，时间大概在府尹与大郎君吵架之后不久，正坐在这里看书，压制怒火。当时在屋里的是2个人，他与陆大郎君刚吵完架，正在气头上，而这个人却能留下，说明他与府尹的关系匪浅。而这种关系的人靠近你，你是根本就不会设防的。有道理。哎，周燕，你什么时候跑到我背后的？就像现在的情况一样，都头在知道是案情复原的情况下，尚没有注意到我姐，更别提府尹了。那雷都头，你想象现在自己就是府尹，你会有什么反应？那还用想吗？我肯定使劲挣扎，完了身体往后顶，
完了，想办法扯断脖子上的琴弦啊！非常好，根据福尹的尸体来看，他也是这样想的。但琴弦这种东西太细太锋利，一旦割入脖子，就无法扯断。所以你接下来还会怎样？这样，没错。当发现无法扯断脖子内的琴弦时，福尹就一定会尝试着去抓到凶手胳膊或者身体。但以福尹现在坐着的姿势来看，就只能像雷都头一样抓到凶手的前臂。我明白了，福尹大人临死之前很有可能抓住了凶手的前臂。那现在只要找到手臂上有新伤的人，就知道凶手是谁了。哼哼，愚蠢！哼哼，愚蠢！本官实在是看不下去了，汴京府的都头就只有这种水平吗？哼！哎呀，还是陆府尹无能，导致手底下都是一群酒囊饭袋。沈大人此言何意？本官看了一会儿，便已知晓这凶徒是早有预谋。他能费尽心机地做成密室，又岂会留下这些明显的破绽让你们抓？事实上，他只要事先带上后护腕，或在手臂处塞上一些布，都能避免留下伤痕。堂堂汴京府都头，连这个都搞不清楚，还破什么案？老雷，别冲动。没想到沈郎中也擅长破案之道。本官乃是刑部郎中，破案本就是分内之事，你不必拍我马屁。今日你们若是破不了案，哼，本官上任后定会一个不留的逐出汴京府。本官手底下可不养闲人。那沈郎中是否知道凶手是以何种手法布置的密室啊？这本官当然知道，只是为何要告诉你？正如沈郎中所讲，这是一场蓄谋已久的谋杀，凶手定会做好万全的准备。正常而言，锋利的琴弦会在他手上留下割裂的伤口。不过，既然能考虑到手臂，那也一定能考虑到手心，所以他大概率是戴了手套或者垫了棉布之类，手上也不会留下证据给我们。姐，你现在就是凶手，已经杀完了福尹，接下来就是逃跑，并将这里布置成了密室。你拿着琴弦到那边去。这里吗？好，站在那里别动。接下来我们要复原凶手逃离的方法。等等，沈郎中，你又有何事？这直接说出凶犯逃离的方法，这也叫敲？那你想如何？无论是凶犯逃离，还是制作密室的方法，你在以后都不能指点他。好。阿明，没事的姐，我相信你。到了这一步，我解不解释已经没有区别了。你仔细观察，其实答案就在你手中。线索就在我手中。提醒你们一句，离天黑剩下不了几个时辰了。线索就在我手里。福尹是被细线割破了喉咙，那线上一定会有血迹。血迹啊！我明白了。哎，小燕，你明白什么了？都头，我们已经知道福尹是被细线勒死的，凶手杀了人之后，从这个唯一的窗户逃跑出去。可当我们发现时，窗户却是从内部锁死的。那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窗户缝隙会有血？就算凶器上沾了血，它可以擦掉或者收起来，从窗户逃跑时根本就不会沾上血。对呀，为什么？真实的情况就只有一种，那就是他不得不沾上血。不得不沾上血迹？你的意思是？
两位都头，这个窗户离地并不高，很容易就能翻过来。接下来，我把门窗从外面关上。哎，竟然如此简单，这还真被他们解开了。好，现在我们已经破解了凶手制造密室的方法，接下来就是抓到他。你已经掌握破案的基本原理，没问题。我说过，破案的基本方法有2种，第一就是找到杀人手法，第二点也是最关键的一点，找到杀人的动机。这世上的所有案子，说1000道10000，9成9都离不开利、财、情、仇4个字。除了极少数天生以杀人为乐的变态，因为正常人不会毫无缘由的去杀一个与自己毫不相干的人。所以你接下来的任务就是从所有嫌疑人里找到最可能有杀人动机之人，然后再排除所有不可能，哪怕剩下的答案再离奇，那也是唯一的真相。好，我一定会抓住他。不过，具体要怎么做？你们看本官干什么？你们审你们呢，与本官何干？其实很简单，我们只需要用到犯罪心理学中的心理画像学就行了。犯罪什么学？什么学？简单来说，就是通过推断凶手的心理特点，然后去掌握他的一些生理特征、生活习性、性格特点等等，这能有效地帮我们减少怀疑的对象，更快地帮我们锁定凶手。都头，你们听懂了吗？周小郎君，有没有更通俗易懂的说法？这个有罪推论就是默认每一位怀疑人都是凶手，以这一点作为前提来审，而一个清白的人被污蔑，多少都会是愤怒，而怒火最容易冲昏头脑。那些平日里再擅长伪装的人，多少也会透露些信息出来。哎呀，周小郎君，嘿嘿，你要早这么说，我们不就明白了吗？是，那不就恐吓和扣罪名吗？还说的那么……我觉得我们说的不是一回事。哎，算了，你们之前都是怎么审的？那简单，先把看着像坏人的抓回去。哎呀，只要没有后台的，那就严刑拷打一番。跟你说，周小郎君，严刑拷打那是有学问的。哼，你打他的时候，犯了事儿跟没犯事儿的人那有很大差别的。嘿嘿。所以啊，你是准备把陆府尹的家眷都带回去拷打一遍？哎，不能够，不能够，嘿嘿嘿，都听你的，都听你的，不说了，不说了。姐，你接下来的任务就是作为主审，将这个庄园里所有有嫌疑的人都叫过来一一审讯。你记住，他们只要进了这个门，你就污蔑他是凶手。顺着这个思路审下去，我们一定会有收获。好，李都头，你负责来当副审。好。雷都头，你负责来记口供。不是，为啥我来记口供？刚才说都听我的，这么快就不作数了？哎，作数，我来记，我来记。毕竟这里是案发现场，还是府尹的住处，在这里审不太合适，换一间房间好了。周神婆，开始审吧，你们的时间可不多了。这就不劳郎中费心了。见过沈郎中。都头唤妾身前来，可是有什么线索？夫人莫要紧张，先请坐。我等确实有些线索。可是抓到凶手了。姐，拿出气势，污蔑他就是凶手，先试试他的反应。柳夫人，那我就直说了，我们怀疑你就是凶手。
我们怀疑你就是凶手。什么？周捕头，你可莫要开玩笑！我与夫君情投意合，我为何要杀他？别看我说辞。我们能找夫人，自然是有证据。依据夫人的说法，你前来找福尹，结果发现房门被锁，于是拿钥匙开门，突然发现福尹被害，紧接着就发出惊叫声。可经过我们仔细查看房间，屋内唯一的窗户是从里面被锁上，除了这门，没有其他出口。凶手除了有钥匙的你，还能是谁？依我看，是夫人你先去杀了福尹，然后把门锁上，接着处理掉凶器和血迹，然后回到此处发出尖叫，将我们引过来。笑话！这府上又不止我一人有钥匙，你们为什么不去怀疑吴管事啊？吴管事有陆大郎君作为人证，证明他们案发时两人是在一起。相反是夫人你，案发时却只有你一人，连随身的丫鬟都不带，这不也太奇怪了吗？大郎与夫君争吵了，我想去劝。我夫君这个人历来好面子，这种时候我自然不好带丫鬟。阿明，他说的好有道理啊，我找不到污蔑他的理由，怎么办？那就应变，实在不行就造他的谣。事已至此，柳夫人还要嘴硬吗？你别以为你背着福尹干的那些事我们不知道。你们知道什么？你们知道什么？哦，周捕头，你之前说过，我夫君生前对你多有照顾，如今他尸骨未寒，你就这么冤枉他的遗孀吗？柳夫人，我们只是就事论事罢了。府中你和曹大夫的流言也不是一天两天了，所谓空穴来风，必有其因，恐怕是福尹发现了什么，你怕事情败露，干脆先下手为强。够了！你个汴京府小小的女捕快，通判之问还是3日之前我夫君亲自替你生的，你不思感恩，反而在这里胡说八道，真是狼心狗肺，忘恩负义！哼！我的住处离我夫君书房只有几步之遥，大郎与老爷争吵，我便回了房，几位丫鬟皆可作证。我去老爷书房之时，并未带他们，可是他们都是亲眼看着我离开的，我根本就没有时间去伤害老爷啊！沈郎中，你就任凭他们污蔑好人是吗？可本官如今尚不是汴京府尹，汴京府的案子自然是不好插手的。不过夫人放心，就算他们今天诬陷了夫人，等明日本官上任之后，定还夫人个清白。至于诬陷好人、栽赃陷害之罪，依宋律杖40，流放3000里。差不多了，姐。夫人莫要激动，我这也是破案心切，再加上之前钥匙的原因，这才怀疑您。如今你解释清楚，确实是我的失误。哎呀，夫人莫气，夫人莫气。周燕啊，这毕竟年轻，做事不够沉稳。之后我便替您教训他啊！如果没什么事，我就先走了。等等，还有何事？我代我姐向您道歉。不过，身为家中主母，您认为杀害福尹的会是谁？还有谁？还不是他大儿子陆文成？夫人为什么这么说？这还用问吗？府里人都知道，老爷并不喜欢他，也怪他自己不争气，读书这么多年，别说是进士，就连个举子都没考上。要知道，老爷可是当年的榜眼，被誉为文曲星下凡，能看上他就怪了。
就算是这样，也不能说府尹就是陆大郎杀的吧？既然话说到这儿，我也就明说了，这大郎科举无望，时常惦记老爷手中的印官名额。这按照大宋律法，像老爷这种4品官，可以服印直系一个9品官爵。我因是妾室，虽得老爷宠爱，但始终失了名分。这二老便一直是庶出。这按大宋律法，庶子无资格任印官。这些年来，老爷虽未曾将印官职位给他，他也却未说什么。就在3日之前，这老爷突然向我提及要将我扶正之事。这些年来，我虽与老爷十分恩爱，时常也向老爷提及这扶正之事，可老爷业务繁忙，便一直拖着。这次他主动向我提及，我自然是欣喜，也没有多想。如今细细想来，一定是陆文成，怕我一旦扶正，这二老变成了嫡子，会对他造成伤害。这归根结底是我害了老爷。夫人请放心，若真是陆大郎所为，我等必会将他绳之以法。还请夫人先回去休息。阿明，我觉得柳夫人说的很有道理，那接下来怎么办？要不直接审问陆大郎？你还真是相信了他的鬼话呀！哼，这女人啊，就是头发长，见识短。郎中此言何意啊？柳夫人话中有理有据，亦给出了陆大郎可能行凶的缘由。郎中为何不信呢？我为何要告诉你们这群蠢货？哼，你们自己慢慢想去吧。我知道你要说什么。小子，你知道什么吗？我若说对了，不算帮他们破案吗？你若猜对了，那本官自然网开一面；你若猜错了，我从现在开始，本官今天不许你再说任何一句话。那干脆阿明就不要再说话好了，到时候阿明不论说什么，你都说没猜对，那我们岂不是稳输？哼，那本官岂会做出那无赖之事？若是不敢，那就早早认输。本官没时间哄小孩玩。好，我接了。我若说对了，沈郎中得允许我在接下来破案的时候有一次畅所欲言的机会，如何？好，本官便与你赌。柳夫人刚才之言虽然自洽，却有3个疑点。第一，陆大郎君的关系与府尹一直不好，这一点只要是府中之人皆知。还有，他说他与府尹十分恩爱，这一点却不见得。他自己说过，往昔也曾与府尹提过扶正之事，却都未被应允。他说是因为府尹公务繁忙，但是想，若两人真的恩爱，再加上府尹常年无正妻的情况下，想将柳夫人扶正不过是一句话的事，拖到现在，只能说他并没有像柳夫人说的那样恩爱。其次，吴管家说过，这里是府尹游玩的庄园，只有平日里休沐时才会来，但日常事务都由柳夫人来打理，这说明他常年住在此处。若他们夫妻俩真的恩爱，为什么陆府尹不让柳夫人住到城里的府中呢？我听闻柳夫人体弱多病，或许是府尹安排她在此养病啊。不会，原因就在第2个疑点。为什么府尹那么多年不提柳夫人扶正，偏偏3日前就提了？3日前，那不是北辽西做刚结案之后吗？没错，
为什么他那么多年前不提，偏偏这个时候提了呢？很简单，因为他的身份马上就要不同了。他在汴京府这么多年，一直未得升迁，此次恰逢吏部侍郎告老还乡，他想更进一步。但问题是，这个位置不止他一个人盯着。你喊本官做甚？恰逢这种时候，辽国细作案出现，这是危机，更是机会。若破获之后，他的功劳定直达天听，甚至吏部侍郎的位置也是十拿九稳。而一旦成为了吏部侍郎这种核心高官，他的地位将会今非昔比，甚至以他的年龄，进入中书门下，甚至成为那几个相公之一，也未可知。但这种时候，正式之位若持续空悬，就会成为一种隐患。毕竟身居高位，政事未决，许多世家大族定会闻风而动，其中利益太多，像府尹这种官场老手定自然明白，更不想沾染。甚至时间长了，许多官家为了表现体贴，来个赐婚什么的都说不准。对府尹来说，与其留着这个隐患，不如将自己知根知底的柳夫人扶正。这么说来，府尹将柳夫人扶正，完全是为了自己的仕途？80%是的。第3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杀人除了要考虑动机之外，还要考虑收益。站在陆大郎君的角度来看，一个阴官的名额真的比一个即将晋升吏部侍郎的亲爹重要？怎么看都不如府尹活着给他的利益大。因此，只要陆大郎君还算正常，就不可能以这种理由杀人。沈郎中，不知我说的对或不对？小慧可观，惜乎气，识味广，终非庙堂之器。治术尚可，然用之不以正道，士卒为身之累耳。恕此无礼！好一个身之累！那本官今天就要看看谁会成为谁的累。那沈郎中拭目以待。阿明，你刚才跟他说的话是什么意思啊？没事，他骂我小聪明难成大事，我骂他有点脑子，全用歪门邪道，早晚害人害己。不用管他，我们继续传陆二郎便可。去传陆二郎君。你们到底有没有查出什么东西来啊？这眼看天都快黑了，你们能不能行啊？到底是不是我爹的下属？亏他当时还夸你们呢。二郎君，既然你这么问，我也就直说了。请问大郎君和府尹争吵之后那段时间你在哪？什么意思啊？二郎君，非要我们说出来吗？我们怀疑你是杀害府尹的凶手。荒唐！我为什么要杀我爹？我爹和我哥争吵，与我何干？我当时在和仆人练拳，都有很多仆人在场。你要是再诬陷我，就别怪我不客气了。二郎君莫急，我们就只是问问罢了。既然有人证在，那自然就不是你了。快放开二郎君！姐，这是个傻子，没啥价值，让他指认个凶手，赶紧撵走。二郎君，看来是我们误会你了，莫要生气。二郎君，既然此案与你没有关系，以你对家中的了解，你觉得此案的凶手会是谁？那还用说？除了曹百春那个老不要脸的，还能有谁？哦，为何是他？据我了解，他乃是一介名医，你娘身体病弱，常年需要靠他的药调理。狗屁的名医，他就是个图谋不轨的阴贼。总之，他就不是好人。我爹一定是他杀的，你快把他抓起来，严刑拷打。好，我知道了。多谢二郎君提供的线索，先请回吧。来人，去请曹大夫。大人，各位都头，
不知找曹某何事啊？啊，曹大夫，你先坐，我们只是问几个关于案件的问题罢了。是。曹大夫，府尹遇害之时，你在哪儿？柳夫人又犯了病，府里的金线莲用完了，我回汴京去杏林堂去买，回府不过半个时辰。刚听说府尹遇害了，可有人同行作证？啊，只我一人。那这么说，就是没有证人喽？你什么意思？我们怀疑就是你杀害的府尹。荒谬！我与府尹无冤无仇，为何要杀他？无冤无仇？曹大夫可要知道，这天底下没有不透风的墙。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柳夫人已经承认你和她的关系了，你还想嘴硬到底吗？我叫周明，她是我姐姐周燕，你听说过我俩吗？沈郎庄问些日常问题，不算直接参与吧？你问都问了，还问我，何用呢？这2日，听闻你破了一桩大案，府尹赞不绝口啊。那你猜，府尹请我和我姐来，是为了做什么？果然是来查我的。以你和柳夫人的关系，只要府尹眼不瞎，都会怀疑。而他请我和我姐来，就是为了找到你和柳夫人有私情的证据。府尹让我们来抓奸，我怎么不知道？哎呀，骗他的！你不用管我说什么，只要注意他的回答就行。事实上，我见到你和柳夫人第一面的时候，就察觉到你们2个的关系不正常。你当时虽行色匆匆，可我依旧注意到你手指上青黑色烟墨。见到柳夫人的时候，虽隔着一层轻纱，可我却在她眉间看到相同的颜色。曹大夫之前在为柳夫人画眉啊。曹大夫这是默认了？我早就知道瞒不住的，我早就提议过带着她远走高飞，可是她一直放不下如今的富贵生活。真的是你？我没错，是陆正该死。我与真儿青梅竹马，当年是他看真儿美貌，才要强行纳妾，真儿根本就不喜欢他。后来有一次，真儿生了病，我便借机自荐进入府中，后来没过多久，便旧情复燃了。所以你是和柳夫人察觉到我们来的目的后，想着先下手为强，杀掉了府尹，刚好陆大郎又和府尹吵完了一架，还能栽赃嫁祸给他，然后陆大郎就会因为弑父入狱，府尹的一切遗产都会被柳夫人和陆二郎继承，你也可以和柳夫人双宿双飞，对吗？不对，这件事与真儿无关，是我见到你们来后，怕私情暴露，杀了府尹。自始至终，真儿都不知情，他是无辜的。没想到这个案子就这么被你们简单的给破了。来人，把这个不知羞耻之徒给我押回汴京府，待本官明日上任之后再严加审问。是。这既然案子已经破了，本官自会论功行赏。天色不早了，回家等消息吧。走。等等，小子，你还有何事啊？案子还没破，他不是凶手。小子，你在说什么呢？审他的是你们，说他杀害府尹的还是你们。他都已经亲口承认了，你反倒是替他喊冤。陆府尹遇害离现在2个时辰，这处庄园离汴京不远，骑马往来只需2个时辰。而他若是凶手，可以在半路折返回来杀害府尹，然后再逃离，以此误导我们。但是仔细看，他鞋子上沾染青泥，这是杏林堂门前特有的青泥，这说明他前不久确实去过一趟。而杏林堂位于西城，从此庄园赶回汴京，只能由城东的宋门入城。
汴京城内不得纵马，送门到西城起码要1个多时辰，再加上回来的时间，前后时间刚好能对应上。再说他是否去过，派人去杏林堂一问便知。好了，你说了这么多，我且问你，他若不是凶手，他为何要承认呢？很简单，他认为私通之事败露，柳夫人来不及与他商议，便杀了府尹。他主动认罪，只是为了保下柳夫人。如果仅仅是私通，他这个奸夫8成是要重判，而柳夫人就不一样了。甚至如果府尹心软，他甚至不用入牢。但你却认为他会杀了府尹，甚至你会不惜替他顶罪，这就有意思了。我想想，这有2种可能。第一，柳夫人是真心的爱你，为了你不惜去杀了府尹，但你却说曾数次提出过和他远走高飞之事，但他放不下现在的富贵生活，这说明他并没有那么爱你，起码你的分量比不上他自己。第二嘛，就是私情暴露的后果比我们已知的更严重，府尹一定不会放过他，所以这就不只是偷情那么简单了。别再说下去了。哦，陆二郎是你和柳夫人的儿子。人都言陆府尹为官7年，宽宏大度，如今看果然不虚，大度到替人养了18年儿子都不自知。我只是在帮我解查府尹被杀一事，可对你和柳夫人一事没多大的兴趣。不过都查出来了，李都统，按惯例应如何办？依宋律，该收监候审。今日的情况，若能破府尹被杀一案，当与凶犯一同押回汴京府；若府尹之案不能破，单独收监，择日审理。说来说去，不还是收监吗？来啊，安排房间，把他关押起来，等离去时再带回汴京府。至于那柳夫人，她毕竟是陆府尹的家眷，责令不许出庄，待本官上任后审过这个奸夫再问。是。等等，曹大夫，依照你对此地的了解，若说出一名凶手，会是谁？吴管家。为什么？趁儿身体不好，为了给他调理身体，我翻阅了各种医书，有一部叫《奇症杂录》的医书，很有意思。这部书在你的屋里？他不在，前些日子被府尹借走了，许是在他的屋里。李都统，麻烦派人取来。走。督导，医书。这病史，别看我什么都不知道。传吴管家。吴管家，曹大夫刚刚指认是你杀害了府尹，对此如何辩解？周捕头，这从何说起啊？自从大郎跟老爷争吵之后，我就一直跟大郎在一起，这一点大郎可以作证。那你和陆大郎合谋呢？周捕头说笑了，这大郎跟老爷那可是亲父子。俗话说，父子哪有隔夜仇啊？大郎就算心有不满，那也不会跟我一起合谋杀害老爷呀！这太荒唐了。这一点都不荒唐。柳夫人之前说了，这府尹这些年与陆大郎君一直关系不好，这陆大郎君一直想要府尹手中的阴官名额，这府尹一直不给。再加之府尹近日想要扶柳夫人为正室，这陆大郎完全有理由铤而走险。这只是周捕头你的猜测，你没有证据。退一步说，就算你说的对，那也是大郎跟老爷之间的事，我为何要参与啊？证据我们当然有。府尹被杀的那个房间
房门皆闭。可是整个庄子只有你和柳夫人有那房子的钥匙。柳夫人身边有丫鬟加以证明，已排除嫌疑。试问，除了你，还有谁可以杀了府尹之后再将房门关闭？至于为何要和陆大郎合谋，这就更简单了。我听闻当年你是随大夫人陪嫁而来，这些年一直不受府尹重视，心生怨念也很正常。再加之你与陆大郎君这些年一直很亲近，只要给你些承诺，事后再答应做些伪证，未尝不可铤而走险呢。既然周捕头如此笃定，那老儿也无话可说。但老儿还是那句话，说我杀了老爷，证据呢？姐，他审不出什么线索了，换下一个。不知几位唤陆某前来何事？家父心丧，有许多事情需我处理。陆郎君，你与府尹争吵之后去了何处？周捕头，此话何意？陆郎君，请你老实回话。我与家父争吵之后，便一直待在屋中。吴管家来寻我，并劝我说凡事以孝为先，我俩一直在一起。此事吴管家可以作证。吴管家已经招认，说是你二人合谋将其杀害。依你从小不被府尹喜爱，早已心生怨怼，再加之府尹欲将柳夫人扶正，你怕地位受到威胁，故而合谋将其杀害。哼，笑话！这简直臆测！就算我与家父关系不怎么样，又怎会行此大逆不道之事？你们血口喷人，可有证据？郎中，您乃刑部重臣，便任由他们无凭无据冤枉一个好人。陆大郎莫要生气，有本官在，断然不会放跑一个坏人，当然也绝不能冤枉一个好人。若是今天他们拿不出证据，本官万万不让他动你分毫。有郎中这句话，我就放心了。今日尔等污蔑我，若拿不出证据的话，我定不会善罢甘休。证据我们当然有，这间庄子有府尹屋中钥匙的只有吴管家和柳夫人。柳夫人已摆脱嫌疑，那除了吴管家还能有谁？既然是吴管家，你又帮其做伪证，那不是合谋又是什么？荒谬，荒谬至极！就凭这种臆断，便要定罪？家父尚在时，就是这么教你们的吗？陆大郎君莫怪，我姐也是破案心切，想为陆府尹报仇。要不这样，你先在口供上签字画押，我们再继续查一查。若真不是这样，我们定还陆大郎君一个清白。雷都头，劳烦请陆大郎君签字。你们最好能查出真相。该审的人终于审完了。不，还有一个人没审。谁啊？秦柱。他案发时跟我们一直在一块儿，他也要审？不对，姐，你终于意识到，他和我们在一起的时间和案发时间其实是错开的。不过已经没关系了，依照现有的证据，这案子已经可以告破了，只差最后一点细节需要确认。李都头，我需要去汴京府查一个人的档案，不知可否？这个吧，原则上不可以。哎，小郎君，你想查谁的过去？嘿嘿，我可以带老妈。那就有劳雷都头了。我想查陆府尹的流档。谁？啊？哎呀，周小郎君，果然如你所料，20多年前确有其事。好，现在线索齐了，姐，召集所有人，可以宣告破案了。大哥，吴管家，你们也被叫来了。
陶大夫，是怎么回事？三位，你们审也审过了，现在把大家都带到这里一起，是发现凶手了吗？是的，我们已经确认了凶手，并且凶手就在这儿。周捕头，你说是就是。老朽记得先前你说老朽是凶手，事到如今你还这么认为吗？经过我们查证，已经确认凶手就是福尹的儿子。你们都看着我干什么？难道你们怀疑我是凶手？你的确不是凶手，我刚才说凶手是福尹的儿子，而你并非福尹亲生。我不是我爹亲生的，笑话！你说不是就不是。娘，告诉他们。娘，你怎么了？你快告诉他们，我是我爹的孩子。是谁？告诉那个人是谁！果然是你，我就知道是你！你这个禽兽，我杀你！陆二郎，莫要浪费大家的时间，你的家事以后有的是时间处理。你们看我做什么？难道是我杀了我爹？周捕头，先前审讯的时候不都说了吗？老爷遇害的时候，他一直跟我在一起，根本就没有作案时间。哼，是我得了失心疯杀了我爹吗？且不说这一条罪是大逆不道之罪，只要他还活着，我便是福尹之子，马上就能成为侍郎之子。就算为了我的前程着想，我有10000个理由去孝顺他，并非去杀他。不错，一开始查案的时候，我也第一时间怀疑过你，包括柳夫人用阴官之事污蔑你的时候，这份怀疑更是高涨。但类似的话，阿明也说过，不管在何种情况下，你确实没有理由杀福尹。但随着案件调查下去，以及阿明不断的提醒下，意识到在某种特定的假设下，其实你是有行凶理由的。这部《奇正杂录》是在福尹的房间里发现的，里面记载了一些罕见的疑难杂症。折痕恰巧翻到这一页，这一页上记载了一个罕见的杂症，名为止静症。这种病不致命，年轻时不显现，只在愤怒时或年老后才会显示出来。发作时会心慌难耐，双手会不受控制的轻颤，喝酒便可缓解。胡管家，我没记错的话，我们刚来的时候，你好像有过类似的情况吧？两位见笑了，老毛病了，一旦发作便心慌难耐，双手更是止不住的颤抖。年轻时候还好些，如今越发不受控制了，喝些酒就好了。周捕头好记性。这份口供上是陆大郎今日的签字，诸位请看。这上面的字迹歪歪扭扭，看着别扭，不像大郎的字迹。李都头，柳夫人说的没错，李都头手上这张纸上是陆大郎正常书写时的字迹。陆大郎虽屡试不中，但平日里福尹还是对他严格要求，所以陆大郎的字写得还不错。但今天这份口供上的签字是我们亲眼看着他所写，那为什么会这样？他的手在抖。没错，当时我们污蔑他是凶手，他正处于气愤之中，所以签字的手无法控制地开始轻颤。奇正杂录中记载，止静症，父传子，代代相传，无药可医。原来如此，本官明白了。陆府尹沿袭这部医书，本就是怀疑你非他所出。此事
被你察觉，便先下手为强，杀了你。哼，如此，这一切都说得通了。你若是陆府尹亲子，便没有任何理由杀他。可你非他亲生，一旦事情败露，你和吴管家将万劫不复，便不得不铤而走险。只是可惜了陆府尹，原以为是家门不幸，只有庶子非他所出，结果没想到，就连嫡子亦是他人的种，真是可惜可叹呐。你说的没错，我的确并非我爹亲生儿子，这一点我早已经意识到了。爹最近一直在怀疑我的身世，我也想过铤而走险，可我没来得及动手的时候，我爹已经死了。你的意思是，陆府尹不是你杀的？事情已经到了这个地步，你这个狼心狗肺之徒还在这里狡辩！来人，押回汴京府，大刑伺候！本官倒要看看你的嘴有多硬。是。郎中且慢。哦，他不是凶手。周捕头，这是何意啊？还是我来说吧。沈郎中，刚才我和你打赌，我还有一次畅所欲言的机会，还作数吗？哼，随你。我姐刚刚其实已经说得很明白了，杀害府尹的是他的儿子，但是陆大郎君与陆二郎君都不是府尹亲生，那自然就不是杀害府尹的凶手。等等，你的意思是，这陆大人还有个亲生儿子？那是当然。钱柱是府尹的亲生儿子，这怎么可能？没什么不可能的，你来说还是我替你说？周小郎君莫说笑了，我这下等人怎么可能是府尹的儿子啊？我记得你是均州人对吧？啊，那又如何？莫非就是因为是均州人就杀了府尹？天下哪有这样的道理啊？你说的没错，但是这天下绝大多数杀人案都总有一个理由吧？就比如陆府尹也是均州人。那可真是巧了，或许陆府尹是看在我是同乡的份上，才收留落难的我吧。柳夫人，我记得您之前提过，府尹也是榜眼出身，可还记得是多少年前的哪一榜？是27年前，治平3年的开科。秦大哥今年好像也是27岁。这又说明什么？我看过陆府尹的告身，里面有他的留档。在27年前，他中榜眼之时，朝中霍太尉相中了他，非要招他为婿，也就是大郎的亲娘已逝的霍氏主母。这本是一段佳话，可就在第2年，有一个叫秦玉珍的女子，一路从均州乞讨到汴京，敲响了汴京府的鸣冤鼓，状告当科榜眼。这案子在当年并没有引起轰动，因为他根本就没有告起来。汴京府接了状子，不过3天，秦玉珍便自己撤诉。中间发生了什么，时过境迁，我也不知道。但根据当年只言片语的口供中，秦玉珍在均州还有一位孩子。哎，这可真巧，算算年龄，这位孩子与秦大哥同岁啊。故事编得可真好啊！可天下那么多同龄人，凭什么认为我是秦玉珍和陆正的孩子？奇怪，秦大哥怎么知道这孩子是秦玉珍和陆正的呢？在刚才的故事里，我只说过秦玉珍状告陆榜眼，却未提过他俩曾是夫妻。算了，现在也可以让你死心了。不得不说，秦大哥你真是位孝子。雷都头，东西呢？这儿呢。你在哪儿找到的？还给我！你屋里找到的。不得不说啊，
你藏的还真隐秘，要不是我，换成其他人还真不好找。庶子，放开！唉，雷都头，给他吧。现在可以说了吧？日夜之子，没什么好说的。你说的没错，是我杀了陆正。那是他咎由自取。27年前他抛弃妻子，他罪有应得。我只恨杀他杀得晚了。好啊，原来罪魁祸首就是你这个畜生！来人，拿下！是。别碰我，自己走。周小郎君，我想知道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怀疑我的？你来找我们的时候，你当时不该来找我们，表演的太可疑，画蛇添足。押走。精彩，真是精彩！不愧是帮陆府爷破了细作案的神童，连本官都不由叹服。不过你们这么辛苦的破案，最后是功劳，还是便宜了本官。哎呀，真是惭愧呀！这样，本官惜才，再给你们一个机会。现在跪下，对本官宣誓效忠，今后尽心尽力地为本官做事。本官上任后，非但不会针对一切，还会给他升官重用，如何呀？你无耻！圣旨到。刑部司郎中沈星接旨。刑部都司王恒检举刑部司郎中沈星任职期间贪赃枉法、收受贿赂、渎职失职，经陛下圣谕，停其汴京府任职，革其刑部司郎中之职，授监大理寺，听候发落。周燕、周明、李文广、雷云可在？在。咱家这里还有一份圣旨，周燕，你们4人接旨。陛下圣谕，汴京府尹陆正秉公、周燕、周明、李文广、雷云侦破北辽细作一案有功，特加封周燕为汴京府正7品资路参军。李文广加封为汴京府正8品左右军巡总使，雷云封为正8品提刑，赐周明大宋神探金牌，钦此。谢谢长官洪恩。看，这就是守护家人的感觉吗？这个时代其实也挺不错的。